下午5点钟，欢迎收看《关键下一秒》，我是詹玄一。好，来看到今天台北的加权指数，大家好开心哦，闷了好久，今天终于这个起涨了，大涨了79点，台股也重回了9600点，收复月线，而离这个季线呢，又高了100多点，大家觉得这个季线攻防战我们终于过了。不过呢，接下来投资朋友怎么操作呢？还会再持续攻上去吗？有机会跟其他雅股一样吗？现场为你请教专家了，亨达投顾的谢敏哲分析师，谢老师好。玄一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很多投资朋友都想要问哦，昨天这个谢老师特别提醒了中小型股哦，看起来昨天这个跌很多， OTC 这样蹦蹦蹦，不过今天看起来是全面都有这种回补的态势，再加上台股今天大涨，那后续还有机会涨吗？老师好，我想这一个行情就如同刚刚玄一讲啦，这一个礼拜应该是今天投资朋友会最开心哦，扬眉吐气，对，真的是扬眉吐气。过去这两天都跌18点，结果中小型股跌得乱七八糟啊。我想如果说这样的行情再发展下去，观众朋友可能要去买那个什么运功散来吃啊，因为得内伤，太闷了。对，但是这个时间点呢，到底这个行情，就今天拉上来之后，它有没有一个开始展开波段攻势的机会？我们先来看今天的一个股价走势图哦。今天加权股价指数是上涨了79点，来到了9613点，是重新站回了9600点的一个位置。那为什么今天可以表现这么样的强势呢？过去这几天哦，我们在节目当中我跟大家提到，我说哦，这个行情你要观察，我给你一个锦囊妙计嘛，这个锦囊妙计叫做十日均量，只要能够站稳十日均量，它就不会再被空方去做一个主导优势的一个状况。结果今天呢，今天的一个大盘成交量，我们可以看到哈，今天大盘成交量叫做1026亿。那你说十日均量是多少？我当帮大家标出来哈，十天的一个平均量叫做981亿。所以今天1026亿，当然在十日均量之上嘛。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今天的一个行情我想能够表现这么好，我想这个其实当然就很简单可以理解的逻辑。但重点是接下来台北股市有没有展开一个波段攻势的机会。我们过去跟大家提到十日均量，这个对于多方而言这个叫做守势，但是接下来你要转变成攻势，我这个地方哦，不是那个算术那个公式哦，你要展开那个多头的公式的话，要反手为攻。反手为攻的时候呢，我这个地方我教给大家一个看盘的重点。过去我们提到的是十日均量，那当然你今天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又标出来一个成交量，叫做五日均量，984亿。当然这是今天的一个成交量啦。那后续的一个行情，台北股市能不能够反手为攻984亿这个成交量呢，它就非常重要。如果接下来我们都知道有量就有价，只要接下来成交量足够五日均量往上带的话，这个行情才会有波段攻势的机会。好，老师说了，如果接下来呢想要反手为攻，要来观察这个五日均量，那么真的很重要了。波段行情有没有机会，还有投资朋友都想要问的，很多人手上握的中小型股也是这样子观察吗？好，我想这个部分呢，当然就如同玄一刚刚提到的，因为这两天大中小型股跌得乱七八糟，当然会想要就是说，那大盘是这样观察，中小型股是不是这样子观察哈？我想我们在昨天其实在节目当中我们有跟大家提到，就是说当时我提到贵买指数这样子的一个技术分析的一个线型的时候，当时我们提到说这一条红色的线这个是我们昨天画的，这个我们不是今天才把它偷偷画上去齁。这条红色的线我们当时提到说，过去对于 OTC 指数来讲这个是压力，但是突破之后呢，突破压力变支撑嘛。所以突破压力变支撑压回来的时候，我们昨天还特别请大家看这个地方齁。基本上它离这个所谓的一个支撑区它并没有差别太远。所以昨天我们有跟大家提到，我认为中小型的一个指数，至少就 OTC 指数的角度来看，这个时间点它不会再做一个大幅度的修正。结果你在今天你就看到了，今天的 OTC 指数它也涨了 0.92%、大概跟大盘涨的幅度差不多。你看齁，昨天这一根黑 K 这么黑，我想应该没有人会想到说今天会拉出了一根中长红。
但是能拉出这一根中长红哦，我想我们要观察哦。其实，在今天我们在昨天提到说，这个中小型股的指数哦，接下来它并不会出现一个大跌。结果在今天，我们就看到了这个上柜股票当中最贵的一档股票，就是3658的汉维科。股后这一档个股哈，在今天它涨了130块，来到2020块的一个价格。今天的股价攻到一个涨停板。所以当然是带动今天 OTC 指数能够大幅度走高最主要的原因之一。但是如果今天只有这一档股票的话，基本上它是没有办法带的，你一定是要一个族群同步往上去做拉抬。所以你可以看到哈，今天不只是汉维科攻到涨停板，包括了像是6147的齐邦，今天股价也是攻到涨停板，包括了像是5347的世界先进哦，这个当然也是这个 OTC 指数当中非常具有权值的一档股票，今天涨了 4.75%。 那这个地方我就要请问玄毅啦，这三档股票的共通点，他们是属于什么样的产业？冰雪聪明的我知道，都是半导体族群的。对，果然是冰雪聪明哦。我相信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你也有猜出来，这就是半导体产业。那半导体产业今天为什么能够表现这么样的一个亮丽？最主要其实跟一个因素其实是有关系的。这个是北美半导体 BB ratio 值将近一年以来的一个走势。那其实在今天早上公布了三月份的 BB ratio 值是 1.1。那我想你看这一张图，其实你就可以很明显看到，基本上它跟这个位置是差不多的。那这个位置呢，是去年六月份的时候，所以它等同于是创下了大概九个月以来的一个新高点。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当然代表就是说，半导体的一个产业景气在这个地方是有回温的一个状况。那事实上啊，不只是 OTC 的一个半导体的个股在今天表现非常的亮眼，包括了像是在上市的部分。当然最重要的权值股哦，这个叫做权王嘛，权重最重的那个，它虽然不是股价最高，人家股价最高叫股王，这个权重最高当然叫权王啊，对不对？台积电的部分今天也涨了1元哦，虽然说不多，但是你可以看到今天也是撑起大盘重要指数非常重要的一档个股。那除了这档个股之外呢，另外包括像是2311的日月光，今天股价你看也涨了 2.33%。好，所以你看到这样的一个股价走势的时候，当然其实晶圆代工涨了，晶圆封测涨了，我相信观众朋友你最想要知道的是 IC 设计，因为它也是半导体产业啊。那今天其实我们可以看到IC 设计的股王，今天讲到很多股王，这档股票是2454的联发科，今天涨了11块也涨了 2.81%。 那过去这一段时间当中，当然联发科表现很弱势啦，我们那时候开玩笑就是说，大家宁愿去买那个联发纺织，也不想要买联发科，因为联发科股价一直跌啊。但是来到这个时间点之后，我想观众朋友看到今天联发科的股价走势，你一定会想说，那这个地方到底联发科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后续这个地方落底之后大涨的机会。我先跟各位提，其实今天联发科的上涨为什么今天其实那么重要？因为今天在这个媒体的部分，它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利空消息，它提到说联发科中国市占率恐跌破50%。那最主要就是中国智慧手机成长趋缓，3G 的机款杀很凶， 4G 的价格也跳水。简单来讲啦，就是不论是 3G 的晶片 ,4G 的晶片，在中国现在的报价都是往下掉。所以你看到这样的情形的时候，我相信今天早上有人看到这一则新闻齁，你会觉得说很担心啊。但是你可以看到说，他提到说市占率的部分齁，可能从去年登顶的 50% 降到今年的 46%。好，但是问题来了齁。为什么有的股票它会利空出尽，有的股票叫利多出尽？那今天这样子的一个股价走势，为什么对于它的股价来讲完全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其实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哦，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讯息，这个不就是我们在上个礼拜我第一天来节目的时候，当时我跟大家提联发科，它法说会提到的就是这样子啊，就是毛利下降，就是接下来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它的一个毛利哦，要到第四这个下半年的时候，它才有机会往上去做回升。所以基本上你如果单纯就产业的角度来看我对这档股票的看法我没有做任何改变，下半年的时间点它才会有一个回升的机会。但是股价呢，我们来看齁，
这档股票如果转强，我相信会带动很多 IC 设计的股票转强。所以今天我要教给各位，你如何后续观察联发科。即便你不做联发科，你手中有 IC 设计类股 的投资朋友，你也要留意这档股票后续股价的走势。那我们可以看到哈，这个地方其实我们标了两个点哦，一个是10月14号，对不对？然后另外一个是3月27号。这个地方我要教给大家，你怎么样知道联发科到底有没有转强？好，为什么标这两个点呢？我们简单跟大家说明哈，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10月14号当时这个点哦，就是这一根长红 K 棒拉起来的一个位置。这个 K 棒拉起来位置，基本上是从当初500多块跌势跌下来以来，它第一根，也就是我们在讲的关键发动点，从这个地方开始往上拉抬，当然你就知道这一波的股价又走回505块的一个位置，走到了今年1月份的时候。好，所以这个价格呢，基本上你们先把那天日期记起来，然后接下来当股价跌下来之后，到3月17号这一根黑 K 的时候，它是跌破过去这将近半年的时间它的一个高档平台整理的一个位置，而且这个是一个带量长 AK。你某种程度上面来讲，你也可以讲说它是一个关键发动点，只是方向刚好不一样。但是这两天的价格，那一根红 K 的价格跟这一根黑 K 的价格收盘价的部分，基本上它的价格只有差五毛钱，一个叫做418.5块，一个叫做419块。所以来到这样的一个时间点，你就产业的角度来看，我们都知道我们刚刚讲了嘛，下半年它才有回温的机会。但是你就价格的角度来看，基本上要突破这个价格，它才会有转强的机会。哦，所以观众朋友你要记起来齁，这一条红色的线，我们刚刚讲了这两个价格嘛，对不对？那要突破这个价格之后，它才会有一个明显转强的机会。那我知道观众朋友想要问啊，那可是你讲说产业下半年才有机会好转，那有没有可能就是单纯齁，就股价就技术线型的角度来看，这个地方来做一个单一向上的突破？不是没有可能啦，但是你要靠别人的帮助。要靠谁的帮助？这档股票是一档高价股嘛，对不对？那高价股，台湾股票股价最高的是谁？当然不是我们刚刚提到，不是我们提到联发科嘛，当然是另外一档个股，叫做大力光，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可以看到大力光的一个股价哈，又再度创下一个波段的新高哦。现在买一张股票跟买一台宾士价格是差不多的，你知道吗？3065块，买一张要306万啊。好，所以你看到这样的一个股价走势的时候，我们可以知道哈，基本上如果你手中有大力光的投资朋友，我们一样教给大家哈，你可以看到这一波它是一个平台整理，对不对？那既然是一个平台整理，这一天也就是两天前礼拜一，它放出了一个这个波段以来的最大量，对不对？所以这一根量它当然具有它决定性的一个因素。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哈，这一天的一个收盘价是2935块。哦，所以你后续你要怎么样去做观察哦？基本上只要这个价格哦，大力光的价格它没有跌破这一条蓝色的线，它都属于一个强势。你手中有股票的当然就续报嘛，那你想操作这档股票的，你当然偏向多方来做操作。所以同样的一个逻辑，我们刚刚提到了，基本上大力光没有转弱，它继续往上走，它就会带动整个高价股一路往上走。所以联发科会不会突破那个关键转强点，当然你必须要看接下来大力光能不能够把它一路往上去做一个带动。好，那么这边想听投资朋友问一下，因为我想问老师说，老师，那这个联发科，您的意思是说呢，他之前在法说会上就提过了，说他的毛利有可能会下降。那么今天新闻也说了，说这个确实哦，这个晶片价格不如预期，那是不是代表说联发科的股价已经率先反映了？那么后市是有机会走高的？好，我想我们刚刚提到嘛，就是说你今天股价跌下啊，今天是股价跌杀下来之后开始往上走，今天是有一个利空消息开始往上走的。但是我说，你说这个地方是不是完全就是一个完全是底部了？我们刚刚提到了，你还是必须要以那个我们画的那条红色那条价格的线来作为一个最主要的观察，有突破它才符合一个关键转强点的要件。哦，所以要突破才可以到关键发动点。对，好，那么刚老师都提到了这个大力光，但是一张股票要300多万，真的是有点贵，好像也没有这个大家都有这么多钱哦。那老师有没有一些比较便宜的个股，投资朋友可以去做个操作的？好，我想便宜的股票当然有啦，但重点其实是要会涨嘛。
那这个时间点哦，过去其实大家会去跟那个法人的单哦，外资的单也好，投信的单也好，自营商的单也好，但是最近哦，观众朋友可能会发现跟外资的单好像有点辛苦，会被扒来扒去。对啊，一忽多忽空的外资态度真的是无法。对，所以他们这个时候变来变去的状况底下，我觉得我们在教给大家另外一个选股的一个方向哦，就是说这个时间点，当然你跟外资你会稍微比较辛苦，因为它就是翻来翻去。而且外资买大力光，难道我们要跟进？对，我们也不是说一般投资朋友都可以买大力光啊。所以我们可以回过头来看哈，我们去观察，其实本土投信的一个买超，基本上对本土投信的买超，为什么哈？因为我们都知道说，哎，基金经理人他是一季要结一次绩效，那上一次结绩效是在三月底嘛，所以他这个时间点他绩效已经结完了，下一次要结绩效已经是六月底的事情了。那换句话说呢，他这个时间点他连续买超的股票代表什么？代表就是他第二季他要做这样的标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齁，其实在今天有一些股票其实表现还不错齁。我举个例子来讲齁，就好像这一档个股齁，这档个股其实我们之前也跟大家提过，它的关键发动点在这里嘛。那你可以看到台骏这一档股票，其实过去这一段时间当中，你看投信齁，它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呈现买超。齁，所以你看到这一档个股一路从八九十块涨到现在最高来到113块的一个位置。我想这个是投信买超跟随投信做账脚步最好的一个例子，最近期最好的一个例子。那当然这个股票已经涨了嘛，所以我们要回头过来看还有什么样的一个个股基本上也符合投信最近期买超的一个例子。例如说什么？例如说这档股票其实大家也很爱嘛，叉叉好像不能打广，可以打广告吗？叉叉品质坚若磐石，华硕品质坚若磐石。你可以看到这档股票齁，过去这一段时间当中它也是呈现了一个高档平台整理。欸，今天突破第一根。为什么？因为在今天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投信的部分对于这一档个股齁，过去这两天投信对于这档个股它其实是呈现积极的买超。结果买超两天之后，今天股价就喷出去。那喷出去，我想我们其实还是要从产业的角度来看齁，因为很简单的一个逻辑哦，这个我相信这个时间点大概还没有人跟你提这件事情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当大家准备这个消息哈，他说 AMD 故意泄密，微软 Windows 10哦拼七月底上市。那最新的消息提出就是说 Windows 10上市的时间应该就是七月，因为原本说是秋季。对，原本就是秋季。对，结果现在赶在夏季，提早到夏季。这个讲出这句话的人是什么呢？是 AMD 的这个女执行长叫苏姿峰。她在上个礼拜四财报法说会的时候不小心脱口而出啊，说 Windows 10上市的日期大概在七月份，他们要准备啦。好，所以你看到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哦，其实观众朋友或许会认为，你如果做时间哦，在这个行业哦，在这个股市当中做时间比较久的投资朋友，你一定会想说，啊，过去第二季都是 NB 的淡季啊。但是你要去思考一个问题哦，这个时间点我如果要推 Windows 10，那前面的怎么办？前面的就丢海里吗？清库存。清库存嘛，对不对？那但是你七月份我就要搭载 Windows 10的电脑，难道我七月份开始生产吗？当然不是嘛，所以现在它等于是第一个，它有清库存的营收要进来；第二个，这个时间点它要开始做新的电脑，好，所以相关的，当然其实联发这个华硕的部分当然是一个例子啦哈，但是后续哦，其实相关的 NB 零组件这个时间点，我觉得观众朋友就可以留意哈。好，那这是华硕的部分哦，那另外也包括了我们过去一直跟大家所提到的，基本上 C62 的制程。哦，它也是符合了我们刚刚跟大家所提到的投信连续买超。哦，你看过去这四天投信对于这档个股它都是转为一个买超的一个状况。那我刚刚讲过了嘛，这个时间买的股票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第二季的作账啊。所以过去我们也跟大家提到，就是说它连最辛苦的前三个临床试验它都已经通过了，现阶段已经在申请药证，接下来就是等收钱嘛，对不对？我们昨天也跟大家提到啊，现在大家都在看它 MN398， 好像只有胰脏癌，但是接下来呢，包括了大肠直肠癌，包括了像是胃癌，现在都已经进入到临床二期。一旦通过的时候，这当然是一个非常大的商机啊，哈。所以我想，投信会买这些股票，它当然是有它的一个原因存在。我觉得观众朋友，如果说这个时间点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去选股的话，哎，我觉得跟着投信的一个脚步走，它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向。好，以上就是谢老师为大家整理最近这个投信连买的投资标的，投资朋友可以注意一下喽。那么想要掌握更多的投资技巧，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回来带你了解。
您准备好了吗？为了您的荷包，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心态一定要改变，改变才有机会改变操作迷思，投资才会赚钱，让您稳健获利，这是我们的承诺，让您安心操作，这是我们的保证，专业托付，全力以赴，马上接通电话，改变你投资的命运，02-8101-0600，02-8101-0600。选择一氧化氮精氨酸有三大原则，一定要有活性，一天一定要5000毫克，一定要搭配12种抗氧化成分，消瘦10年爱情优，三大原则通通有，爱情优是您最正确的选择，凯盛生技爱情优。现在购买爱青优礼盒就送虾红素抗氧化配方，这好轻，搭配使用让健康加分。0800-87-0077。我16岁，我的目标更准。我17岁，我的梦想更高。我16岁，我的成长更快。我14岁，我的决心更强。104全中运在新北。三菱電機，我不太会煮饭，你不会生气吧？而且超爱漂亮，线条一定要好看，一点点小洁癖，还很敏感，一不小心就会买太多，你要包容我。今后也请多多关照喽。30电机，聪明科技，让我住在幸福里。妈妈，蚊子咬我。每次孩子被蚊子咬，我都帮他擦金罐。金罐正氧消炎液，您值得信赖的止痒专家。您准备好了吗？为了您的荷包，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心态一定要改变，改变才有机会改变操作迷思，投资才会赚钱，让您稳健获利，这是我们的承诺，让您安心操作，这是我们的保证，专业托付，全力以赴，马上接通电话，改变你投资的命运。02-8101-0600，02-8101-0600。好，欢迎回到关键下一秒。那么最近这个台股盘势很震荡哦，所以不管呢大盘是跌还是涨，其实投资朋友呢只要选对一些关键的个股，并且买在关键发动点，其实就会有机会获利了。所以呢今天谢老师好跟大家说了哪一些股票呢确实有买在关键发动点，而且的确带投资朋友获利哦。好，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们其实还是要跟大家强调一些观念啦，就是说我们过去有跟大家提到说你做股票齁，基本上你要掌握住三个原则。第一个，你要买在别人都还不知道的地方。第二个，你要买在关键发动点。第三个，你要买在价值低估的时候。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这三点哦？我觉得在今天其实有一个很好的范例，我觉得可以给观众朋友来做观察哦。就是说昨天中小型类股在大幅度杀盘的最主要的元凶，我相信其实今天大家有看到一些这个报道啦。哦，这档股票叫做5505的和旺。哦，今天这档股票它是一个跳空跌停板，它从头到尾就只有一个价格齁。那这个价格跌停之后呢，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它最后收盘的时候它的卖单还锁了大概20000张左右的水准。那你可以看到这个股价的一个走势啊，你看齁，它过去股价涨到74块，结果要打到这个时间点它已经是腰斩了，而且是一个无量跌停往下杀的一个概念。所以我告诉各位哦，基本上你在做任何股票之前，我们刚刚为什么要强调这三个守则？因为你要把握住这三个守则，你做任何股票你都要有一个波段的概念。也就是说今天你做股票，你即便你是做短线，你想要抢价差，你都要有一个大波段的一个概念来看。因为你这样子看，你才不会让你很容易被短线呈现一个套牢的一个状况。要设停损点。对，要设停损点，而且你要找一个大波段嘛，这样你这样它的一个趋势，产业趋势向上的时候，你才能够掌握住一个大波段的一个产生嘛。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要跟大家提的是在于说，当然其实当然你如果看到那个主力炒作我们所说的大波段的股票，你一定必须要有一点基本面啊。你说这种个股当它开始回档的时候，它出现的结果是这样子嘛。
所以我要告诉各位的是在于说，像我带的研究团队哦，基本上我们的研究员都是非常资深的哦，所以他们可以判断就是说，到底今天那么多的一个新闻哦，利多利空这么纷杂的一个状况底下，到底哪一些讲的是真的，哪一些讲的是假的。你要先掌握住这一些的一个概念之后，你才能够掌握住最关键的一个这个后续最主流的一个产业到底在哪一些产业。那当然这个这样子的一个产业的一个研究齁，不是说很多人就是说拿一张那个告诉你说要送你一个产业资料，然后就只拿到一张 A4 的纸。那个写不完嘛，对不对齁，当然我也觉得就是说真正有价值的东西那个东西是不能够送的。好，所以这个时间点我们帮大家所研究的一些个股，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过去我们的一个操作包括了像是3693的银邦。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档股票齁，这一档个股其实当初我们在3月2号我们去建立这个基本持股的动作，我们可以来看这个 K 线图的一个部分你就知道说为什么你要买在关键发动点，而且你要研究产业这么重要。你看当时这个位置是3月2号，这个当然是关键发动点没有问题嘛，对不对？但是那个时间点它的营收还没有出来啊，它二月份的营收还没有出来。我们已经知道就是说我们已经评估它的二月份营收会不错。二月份休假哦，但是我们就会评估它的二月份营收会不错。但是结果出来呢，它两个月一加二月它就创下单季营收历史新高。两个月就创单季的新高，对，两个就创三个月的新高这样。对，所以你看你买在这个位置，你看股价一路涨上来，这个当然没有问题嘛，这就是你能够获取大波段利润最好的机会。但是你如果看到你看三月份的营收在4月1号到4月10号公布，你如果买在这一段时间，它营收有没有创历史新高？有啊，但是股价有没有再涨？你买这一段你一定是赔钱的嘛。所以为什么我要提到说你要买在别人不知道的地方，你要买在关键的发动点，你才能够掌握住这样子的一个获利绝对不是单纯就是说用这个嘴巴讲一讲，然后说送你一个 A4 的产业，或者是有主力操作。我想你刚刚看到了那个主力操作的股票它的下场是怎么样所以我觉得观众朋友，如果你要掌握住对的产业，要掌握住关键发动点的，务必要跟上我们的脚步。好，投资朋友看到了，而且今天台北股市呢是收复了月线，那么明天有没有可能是季线攻防战呢？就持续锁定我们关键下一秒的节目了，感谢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